Hello， 大家好，我是叉叉 Y。今天的120秒评电影要来评的是《人肉搜索》。相信大家在看过预告片或是电影介绍之后呢，就会发现它其实是在探讨有关网络霸凌，还有我们一些现代人在使用科技产品时的一些迷思，或是当今非常流行的社群网络，这些大大小小的科技产品到底是拉近了现代人彼此的距离，还是慢慢的让人与人之间的距离疏离了呢？电影透过非常创新的方式，也就是呢全片使用电脑荧幕的画面，来看一个父亲如何透过这些社群网络来找寻自己失踪女儿的下落。整部片非常紧张，而且非常的紧凑。我们透过一个人在操作电脑的过程之中，以旁观者的角度来思考，你会渐渐的发现自己的生活其实跟电影中发生的事情没有什么两样。这其实想一想呢，其实有时候会不寒而栗啊。这样子全片以电脑画面的方式呈现，其实已经不是第一次的手法啦。但是我觉得人肉搜索的表现呢，其实更加的纯熟，而且非常的熟练。透过非常紧凑的剪接技巧，用一种非常反讽的口吻，控诉了现代人使用科技产品的一种迷失。虽然它呈现了一些我们在使用科技产品或是社群网络上的一些负面影响，但是它其实同样也呈现了另外一个我们在使用科技产品时所带来的便利性。换而言之，父亲利用网络或是电脑中的一些工具能够快速的找寻女儿下落，这何尝不是利用科技产品来便利我们生活的另外一种表现呢？水能载舟，亦能覆舟，任何事情其实都是一体两面，有好处当然就一定会有坏处。而且这部片一开始所呈现的短短十分钟内的蒙太奇剪接，其实也告诉了我们科技产品能够带给我们另外一种家庭和谐或是非常温馨的感动啊。在这部片里面呈现了好跟坏这两个面向。其实世间任何一件事情都是端看我们用什么样的态度去面对，这部电影其实也是。整部片是给你一个非常饱满又非常丰富的内容，我个人是非常的推荐，值得一看。好啦，以上就是今天的120秒评电影。如果你喜欢这部影片的话，也别忘了按赞分享。如果不想错过我任何的文字影评或是最新的电影资讯，或是看到关于这部片的完整影评文章，请别忘了追踪我的脸书粉丝团或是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哦。我不是工读生，我是你的好朋友叉叉 Y， 感谢你。